大家都已经找到了自己的搭档，一部分瀑布的盲盒记忆已读取完毕，一起来看一下吧。这首歌送给我最忠实的歌迷瀑布，接下来请大家挥舞你们的双手，一起摇摆起来。真可真爱。糟糕，下雨了。啊，我的画。这不是我吗？我看你对着娃娃表演很有意思，就画下来了。他不是娃娃，是我的朋友布布。他给布布贴上创可贴，可爱地对我说：你朋友破相了。这次偶然的邂逅让我们相爱了。第一次发现黄昏居然因为一个人的存在变得如此特别。真美啊。是啊，希望时间永远停留在这一刻。千惠想成为画家，我想组乐队。对于梦想的热情，让毕业季成为我们新的开始。百乐谈恋爱了，恭喜恭喜。我感受是了解到这一次是要分成两两作战，男女搭配，这样组合一个组合。挺浪漫的。还有就是，我可以换搭档吗？游戏关卡已开启，请大家前往 X 空间。来，走，这边。